易烊千玺凭什么被称为顶流？吴京坦言，这个年轻人难能可贵。身为北影老师的黄磊甚至说了这么一番话：现在有一个演员，他的流量非常大，叫易烊千玺，这大家都知道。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棒的演员，绝对是能代表着一代优秀的演员的一个代表人。除此之外，刘嘉玲、章子怡、胡歌、袁泉等等几乎半个影视圈的老戏骨都给予了这个年轻人高度评价。可每当谈起荧幕上的光鲜亮丽，易烊千玺总会回答，哪有什么一夜成名，有的只是百炼成钢。很少有人知道，在刚刚加入 TFBOYS 组合时，他被公认是组合里的黑丑代表，粉丝围堵机场，让他滚出 TFBOYS。有人甚至放出大量易烊千玺丑照，以此来证明他不配待在组合。三人首次合体的签售会上，慕名而来的粉丝们全都涌向了王俊凯。易烊千玺被完全冷落，可尽管失落无比，但只要有粉丝冲他点头，他总会用微笑回应。出席综艺节目，因为挡到了王俊凯和王源，工作人员却上前将他一把拉开。小年纪就承受着不属于这个年纪的压力，面对着这莫名其妙的恶意，他没有争辩，没有抱怨，而是在绝境中有了一些感悟，慢慢成长。你必须拿自己实力去说话。易烊千玺在一次节目采访中说道，少年之城足以消弭戾气，那些年的经历让他明白，人生是场长跑，只有扛住每一次阵痛，才能跑得长久，走得更远。也正是这内心的坚强引导他走向更广阔的天地，他开始变得沉默寡言，更喜欢用行动证明自己，就连经纪人都觉得他身上有种超越了同龄人的成熟。2018年，易烊千玺录制了《这就是街舞》，队员们给他起了个外号1秒会，舞蹈动作只要看一遍他就能学会。整场节目下来，所有人心服口服。可这背后除了天赋，还有年少所练就的扎实的基本功。5岁，易烊千玺开始学习各种舞蹈契约，就连书法都成了必学课程。为了节省时间，母亲带着他在公交车上吃饭、写作业、换衣服，整整10年来回奔波，没有假期，分秒必争。总有人问他，其实这么多东西变得更优秀，你有觉得很开心吗？他却回答，没有很开心，就是习惯了。但也因此站在了聚光灯下，这束光也越来越亮。2017年，易烊千玺出演了网剧《长安12时辰》，一部网剧，一个流量明星，所有人都以为又是博眼球的烂片。当有人问导演为什么会让易烊千玺来出演李泌这个角色，他却只回答了4个字：少年老成。而易烊千玺也没有辜负对他的信任，在拍摄一段水下戏份时，易烊千玺高烧近40度，为了不影响进度，他索性瞒着不说，强撑着一直拍到凌晨2、3点之后，蹲在暖气房瑟瑟发抖。千玺刚刚试完，表39度6，我觉得特别不像一个17岁的少年。可因为作为顶级流量，他的这股子拼劲，在很多人眼中成了矫揉做作。面对质疑，易烊千玺明白是自己做的还不够好，哪怕工作很忙，距离高考仅剩50多天，却依旧拿下了高考双料第一。易烊千玺曾数次自荐，希望出演《少年的你》，导演第一次见他，觉得只是个乖小孩，有流量为演技，始终拒之门外。直到看到综艺节目中选手对他的质疑很厉害，易烊千玺也没用大夸其词。易烊千玺展现出的那份超越同龄人的成熟和冷静，这才有了事件的机会。为了演好这个角色，他剃了寸头，从一个沉默寡言的乖小孩变成了脾气十足的小混混。有一场扇巴掌的戏，易烊千玺被压在身下，动弹不得，整整被伤了10多个巴掌。即便满脸是伤，眼神里却透露着一股坚韧、执着和倔强抗争的精神，给了观众极大的震撼。少年的你一炮而红，易烊千玺从偶像到演员华丽转变，再到后来患病颓唐的韦一航，不知戳中多少人的泪点，一次次的打破人们对他的固有印象，每一次却又能给人惊喜。小年纪就成了金像奖最佳男主，以至于发布会上，编剧张继从观众席中站起来说，你是一个演员，不是一个偶像。台下顿时掌声四起，而台上的少年此刻红了眼眶。虽然得到了认可，易烊千玺依旧不骄不躁，继续沉下心来磨练演技。为了出演长津湖，整整6个月，他推掉所有与电影无关的活动，拍摄途中韧带断裂，受伤严重，不能走，跪着爬，他也要前进。如此专注敬业的态度，让吴京评价他未来可期。曾经的舞台没掌声，没聚光，没有盆地边缘，光芒经过黑暗的洗礼，才会更加绚烂。光影间，紧锁眉头的沉默少年偶像正在逐渐蜕变成一个被所有人认可的演员。接下来，番茄想具体聊聊易烊千玺在电影圈的发展。随着《满江红》大破42亿，年仅22岁的易烊千玺在演员票房榜上继续飙升，已经超过黄渤，仅次于吴京、沈腾和张译，名排第4位了。
这里要特别说明一下，猫眼统计的这张表只记录番位前3的，并未计算通货膨胀。想哪想些人在排四字弟弟后面，黄渤、成龙、李连杰、刘德华、古天乐。要知道，离第一次演主电影才去过了3年多，这火箭般窜的声速，态度恐怖了。这185亿来自于6部大作，易烊千玺全是主演，极具含金量。少年的你、小红花、奇迹笨小孩都是男1号，长津湖、水门桥、满江红则是男2号。7年前，四字弟弟还在老炮中给冯小刚当背景板。2019年主演处女作《少年的你》中的小北，让易烊千玺一跃成为一名极具潜质的电影演员。豆瓣8.2，票房15.5亿。2021年可谓是易烊千玺全面爆发的一年。元旦档《送你一朵小红花》中饰演癌症少年韦一航，豆瓣7.2，票房14.3亿。暑期档《中国医生》里饰演住院部小医生杨小阳，从不敢插管的新人成长为一哭的主力，豆瓣6.9，票房13.2亿。不过由于他没进入前3番，这13.2亿并不计入总票房。国庆档《长津湖》中大放异彩的5万里，从不知天高地厚的农村瓜娃子，到刚入军营的热血新兵蛋子，再到战场上的手榴弹小能手，整条角色成长线真的很饱满，还承包了全片绝大多数笑点和包袱。豆瓣7.4，票房57.75亿，冠绝内地影史。2022年春节档更是出现了易烊千玺 PK 易烊千玺的盛况。水门桥豆瓣7.2，票房40.6亿。奇迹笨小孩豆瓣7.4，票房13.7亿。2023年春节档沈腾 X 易烊千玺的组合出现了奇妙的化学效应，满江红预计最终票房在45亿左右，彻底打破了古装片的票房天花板。从1984年算起，国师张艺谋出道38年，最高票房悬崖之上才11.9亿，却在出道第39年迎来了突破，这或许就是电影行业的真正魅力，厚积而薄发。太多的电影人沉寂10几年甚至几十年的卧薪尝胆，一部爆款就能彻底改变他的一生。就拿目前雄踞演员票房榜的前2位顶级大咖来说，沈腾2003年开始创业，成为开心麻花的元老。舞台剧在当时并不流行，一度台上的演员比台下的观众还多，演完后他们还请观众吃火锅。经过了整整12年舞台剧现场让观众笑的历练后，沈腾的冷板凳生涯终于宣告终结。2015年国庆档《夏洛特烦恼》横空出世，一举拿下14.4亿，沈腾一夜成名。7年多时间，沈腾已经成为了295亿票房先生。吴京90年代通过电视剧《太极宗师》出道走红后，一直想像师兄李连杰那样进入电影圈，在内地始终拿不到好资源，只好在2003年南下香港淘金，一直演打手式的反派配角。2008年好不容易担纲男1号，自导自演《狼牙》，仅拿下423万票房，被同档的甄子丹、叶问妖打到满地找牙。2015年吴京瞄准了军事动作片这个类型，抵押掉自己的婚房，硬是拍完《战狼妖》拿下5.4亿票房，后面的故事就不赘述了。7年多时间，吴京已经成为了322亿票房先生，因此易烊千玺是极其幸运的。2013年出道，2019年进军电影圈，马上就迎来了一波顶级资源。连续6部主演的电影，豆瓣评分至少 7.2， 票房至少13亿，真正的口碑票房双丰收。番茄曾经屡次说过，票房是戳破流量气球的终极指针，因为电影票房是典型的让路人逃票钱的商业行为，最讲究普通观众缘了，因此才会出现很多上千万粉丝的流量小鲜肉，一旦主演商业电影后，票房彻底扑街，显出原形。而易烊千玺却从流量的原罪中彻底解脱出来，已经成为0后中国电影巨星的头号种子选手。为什么偏偏是四字弟弟脱颖而出？